先生在2022年6月22日的大直播中提到，金融票据就是国家或地方政府信用背书的白条，只要有人盖章，它就永远管用。河南春镇银行400亿存款的暴雷，其根本原因就是金融票据的假骗偷导致的。中共国总共60万亿的信托资产，其金融票据就达300万亿，这么多的窟窿，上帝也救不了他。金融票据狂人肖建华就是用金融票据将包商银行玩废的，玩到最后竟然连抵押物都不需要了，赤裸裸的空手套白狼。南京商行一金融票据女玩家，曾经将20亿的票据多加几个零后变成了200万亿，最后以写错为由收回。可见中共国金融票据行业的腐烂和疯狂。王岐山2003年进京第2年就染指国企北国投，将他在中航技、中航科、北京能源集团、北机电、北机建、北清洁等股东间转几圈后，就变成自己做信用担保、大玩金融票据的道具了。陆续将北方高速、东北高速等资产作为担保抵押，玩成金融票据，打包去国际上借钱，但钱却没进中国，而转身进了王岐山家的海外账户。